打跑。这个球捕手接球做传往一垒。跑回本垒得分，平手了。哇，跑者趁隙回到本垒得分，高胜凯。趁着捕手传一垒的时候呢，他一溜烟的回到本垒，那一垒手接球做传本垒这边传了一个慢抖，然后捕手也没接到，现在平手了。哇，这个跑垒相当积极啊。对，他随机来做一个冲垒的一个动作哈，因为基本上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这是高胜凯的视角。对，打跑战术。这个时候其实中华队第一分当时也是王胜嚷所打回来的，带有打点的安打。这个球出棒打成了在二垒方向的反弹接球，这个球回来得分了。好，中华队在首场比赛最后是3-2一分的险胜。哇，小选手们相当的兴奋啊，这场比赛呢是逆转获胜，二上的时候呢被日本队攻下一分，但二下扳平，七上突破僵直于至掉了一分，但是七下那么攻下了两分，这个内野的反弹球，结果三垒跑者的回到本垒得分。哇，那最后中华队呢是以3-2那么一分之差击败了日本队。哦，最后中华队靠这个内野的滚地球，那么记录上看起来是给一支再见安打，也是王胜嚷的再见安打。游击手处理不及，最后中华队呢在本届 U12 世界杯少棒锦标赛首场比赛拔得头筹，旗开得胜，最后是以3-2一分之差击败了日本队。